大家好，我是 Spark。 在上个星期，美国股市经历了历史性的一刻，好像过山车一样，星期一的时候一次，星期四的时候一次，一个星期内经历了两次的熔断，然后在星期五的时候经历了11年以来最大的涨幅。那很多人就说这个是股灾发生的前夕，那这个到底是不是真的我不知道，我手上还没有一个很准的水晶球。但是如果股灾真的发生的话，我们应该要怎么样应对？在我讲解之前，有一个重要的大前提是我一定要讲的，股灾的发生我们是预测不到的。很多人就说我可以在股市下跌之前把股票卖掉，不然股市大跌的时候投资组合就会大幅缩水，可能会有超过 20% 的巨大的亏损。但是真的没有人可以预测股灾什么时候发生和到底会不会发生。就好像有谁会预测到说在上个星期的时候美国股市会发生两次的熔断，那如果想要在下跌之前就卖出几乎是不可能的事情。以上个星期的情况来讲就好了，最好的卖出的情形就是在上个星期五闭市之前，但是谁会预测到星期一的时候会发生熔断。当发生的时候，你想要卖就几乎已经来不及了，因为整个股市在一开市的时候就已经下跌了，你想卖的话就要以下跌 7% 的价钱来卖出了。新一市的时候也是一样，在一开市的时候就已经下跌，你根本不可能在这个价钱的时候卖出，所以我们根本预测不到市场的变化。我们能做的就只有两点，第一点，在发生之前做好准备，第二点，如果真的发生股灾我们怎么应对。那我们现在来讲第一点，怎么做好准备呢？那就是保留更多的现金比例。虽然我不知道接下来会不会有股灾，但是我可以知道的是，接下来股市的波动肯定会特别的大，遍地都是机会。那如果我们在股灾发生的时候，我们手上一点现金都没有的情况下，我们就什么都不能做，只能等待它上涨回去而已。如果我们手上有现金，我们就可以在股灾的时候用低价去买入一些好的股票。那为什么我说的是保留更多的现金比例，而不是卖完手上的股票等待股灾的来临？这个还是回到那个重点，我们不能去预测股市接下来会涨还是会跌。如果你卖完手上所有的股票，如果它涨回去的时候你想要买入持有，那个时候你就必须要用更高的价钱来买入了。就好像上个星期五一样，有谁会想到最后的一个小时股市竟然上涨了 6% 左右？如果你卖完所有的股票，你就会错过这一波的上涨了。所以应该做的是保留一部分的现金比例，这样在股灾来临的时候你可以有一波的操作，如果股灾没有来，你持有的股票也可以帮你赚到钱。这个就是所谓的投资策略，不管它涨还是跌，你都已经做好准备了。那第二点，我们应该怎么应对呢？那如果股灾真的来临的话，有三件事情我觉得大家是要注意的。第一是保持冷静，意思是千万不要因为恐慌而抛售股票，也不要因为头条新闻而影响你的心情。我们在投资股票的第一天就应该要知道说，股价一定是有起有落的。那既然已经知道下跌是会来临的，那下跌的时候要做的是接受，不要恐慌，保持平常心，去想看怎么样应对。那老实说，跟一个紧张的恐慌的人讲说保持冷静，其实那个效果是不大的，就好像忽然一个真的狮子出现在你的面前，没有笼子关注，请问你会紧张吗？保证会。那如果我叫你冷静，你觉得有用吗？没有用的，你还是会一样紧张。但是如果你事先已经做好准备，手上已经拿着一把枪了的话，那你是不是会没有那么怕了？因为就没有那太大的生命威胁。在股市面前也是一样的，人会恐慌是因为担心说自己辛辛苦苦累积的资产因为股灾而缩水一大半，又不知道会不会再跌，也不知道什么时候会涨回去，就造成内心的恐慌。所以重要的还是事情发生前的心态上跟策略上的准备，这样股灾来的时候你不会恐慌，也要知道怎么样的应对。所以你现在在看这个视频是对的，这样你们可以做好心理上的准备跟策略上的准备，在股灾来临的时候不会恐慌。第二是专注于你可以控制的东西，股市的涨跟跌是你不能控制的，不是说你努力股市就会涨，你努力股市就会跌，不可能的。
这个不轮到我们来控制，我们可以控制的是我们应对的心态，像刚才说的保持冷静，还有我们可以控制我们怎么处理我们的投资组合。我们应该专注在我们持有的股票上，专注在它的估值，然后去看说市场上还有什么股票是值得你买入的，看准时候出手。很多时候股灾来的时候是一个买入很好的机会，因为股价大跌，我们可以用低价来买入。如果你在之前有保留资金，这个时候你就有机会可以出手。所以像我说的，事前的准备是很重要的，你要准备好资金，准备好你的知识，准备好你的投资名单，在下跌的时候就可以买入。就好像我一样，这一两年来都保持一个30%-50%的现金比例，每当股市下跌的时候我就会买入。就好像上个星期四的时候，我就分别买入了苹果、脸书、 Visa、 Master、 迪士尼这五只股票。各位要知道，虽然五只股票本身不是很多，但是如果你看回去，我去年一整年下来只是买入了一只股票而已，可是现在我在一天里就买入了五只股票，所以对我来说已经是很多很多了。那如果你们想要知道我买入的价格的话，你们可以到 eToro 里面去搜索 Spot 量，然后点击进去，你就会看到我什么时候买入跟在什么交易买入。我所有的交易都是公开的，如果你没有一个 eToro 账户的话，你可以使用简介里的连接去申请一个户口。透过这个连接申请，你会获得一个10万块美金的虚拟户口来给你熟悉操作。所以对我来说，下跌往往是一个买入的机会。在上个星期，我大概用了我投资组合里20%的现金进场了，那我现在还保留30%的资金来迎接下一波的下跌。第三个重点就是不要想着抄底，虽然说股市下跌的时候是买入的最好机会，不过不要想着抄底，意思是想要买在最低点，因为抄底是预测市场不会再跌了，已经是最低点了，所以买入。这个就陷入了去预测市场接下来会涨还是会跌的情况了，一点都不实际，也做不到。那如果你想要抄底，就会遇到两个情况，你觉得已经是最低了，不会再下跌了，你就全部身家投下去，结果哪里知道它又跌得更低，然后就开始慌了，开始怕了，就做出了一些不明智的决策。或者是说你觉得股市还会再跌，还没有到最底部，那你知道忽然间股市开始大涨，涨的时候你就不想要买入了，因为本来你有机会在更低点的时候买，你都没有买，现在涨回去了，你更不会想要买，结果股市就这样越涨越高，你就这样错过了这个大好的机会。所以千万不要想着去抄底，应该去计算股票的合理价，然后分段的买入。就好像我买入迪士尼一样，我没有一次过买进，而是它跌一点我就买进一点，再跌一点我就再买进一点，你看差不多每跌10块钱我就再买进一次。总结的来说，应对股灾最好的方式就是做好事前的准备，做好心态上的准备和资金上的准备，然后在股灾来临的时候记得这三点：一、保持冷静；二、专注于你可以控制的东西；三、不要想着抄底。希望这个分享可以帮助大家在股灾发生的时候做出更好的判断。那像我一直在说的，事前的准备是最最重要的。如果你对股市没有一个概念的话，在股灾发生的时候，机会来临的时候，你也会很难做出买入什么的这个决定。那如果你想要学习股票投资的话，我有一个线上课程教会你怎么做出你的投资策略，教会你买什么、为什么买和怎样子买，也就是实际的操作等等，基本上解决 99% 新手会遇到的问题。教不会的话不收钱，如果上了过后你觉得学不会，我们有一个30天无条件退款的保证，只要发一封邮件给我们，我们就会退款给你，当中没有任何的手续费，所以保证学得会。谢谢大家看完这个影片，如果你觉得这个影片可以帮助到你的话，请你按赞、留言、分享去让我知道，也可以让更多人看到这个视频，你的支持是我制作影片最大的动力。我们下一个影片见，拜拜。我每个星期五晚上7点都会上传一个关于投资理财的影片，如果你不想错过的话，记得在我的脸书按赞，然后按优先关注。如果你想要关注我的私生活的话，就记得去 follow 我的 Instagram。 谢谢大家看完这个影片，我们下一个影片见咯。